Enjoy 里面就有 Enjoy 的元件，因为 Enjoy 元件就在画面上，就你手机上面嘛。比如说，我要跳出一个，请输入成绩，那上面就会有一个成绩的一个 text box， 一个文字框嘛。然后等到它输入完毕，按个确定，然后它就会自动秀出结果出来，就有一个互动嘛，所以如果我今天要在 Java 里面做这样的事情的话，我秀一个最简单的方法。 它有个内建的套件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套件就是输入有没有，请输入成绩，类似像这样的东西。然后比如说我今天输入90分，按一个确定之后的话，它会把结果秀出来在底下，在主控台上面有没有发现90分有没有成绩是我及格 true。如果我再 run 一下，如果我 输入50分，按一个确定，它会出现是否及格是 false。 那假如说我今天要增加刚刚看到的这样的东西，该怎么做？实际上，这个有点像是本来你的电脑里面少了一个网络功能，你要去怎么样买一个网络卡插上去就好了。那实际上这个我讲过嘛，这有点像软体零件，它也是在外部去怎么样取得一个可以秀出这个，这个叫做 J Option Pane 它是一个 panel 它是一个有点像那个秀出东西，然后。 你输入之后，它会把值丢给变数里面储存，然后再去做后续的判断。所以这个地方我刚刚多做哪些事情呢？我给各位看一下。其实主要这个地方我先去把一个外部的零件用 import 的方式把它 import 进来。那外部有一个东西叫做 Java X， 就是 Java X 是 Java 的延伸的一个类别。那里面有一个叫 Swing 的东西 ，Swing 的。 这个套件里面就有一个叫 J Option Pane， 那它的功能就刚刚那个东西啦，那它怎么使用呢？就是直接从这边取得我把这个地方从头再做一次给各位看一下好了。这个原来不是这样的嘛我就把这个地方，比如说原来是95.5好了，好，那这个地方我就必须把这个，因为这个地方是会变动的，要改这里，可是我需要一个 J Option Pane， 那我要怎么做呢？第一个，请各位在上面最上面的地方打一个 import。 import 之后的其实很多会自动 import， 我想这个要记了 ，import 就是我从外部去取得一个软体零件嘛，那个零件的名称叫做 Java， 所以你要记得这个叫做这个小写这边空一个 Java， 多一个 x 就延伸的套件，点一下之后的话呢，它会自动出现一个 swing 可能要稍微记一下 ，swing 之后的话，你可以把 swing 打完，然后点一下。 之后的话呢，再打一个 swing 点，之后的话呢，有一个 J option pane， 它会出现。那 J option pane 它会按照顺序排列，不过因为我刚好用过，所以排在第一个。那这个 J option pane 比较麻烦一点，就是说它好像不会自己，你打个 J， 它好像不会跳下去，所以你要自己往下找，有一个 J O， 其实你可以记一下 J O 就可以了 ，J O 它应该会排在 J O 的地方，那因为我刚刚已经用过，所以它又会跑到最上面去，你就记得这个 J Option Pane， 好，然后呢这个地方就会被汇入了。OK， 那你会发现，老师，那为什么它底下是黄色的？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引用之后没有用的话，它就会变黄色。可是你用过了，它就黄色就不见了，它是警告你说，你有汇入啊，你买了一个卡，可是你为什么没有插在电脑里面去呢？那你插在电脑去就不会有问题。 好，那这里的话我怎么样可以拿来使用？特别注意，我们接下来呢，就是如果你懒得打了，你可以把 J Option Pane 复制一下，把它这个地方直接贴上。那这个 J Option Pane 里面呢，就有个功能叫做 Show Input Dialog， 就是秀出那个 Input Dialog， 所以你就 J Option Pane 点下去之后，就会出现的嘛。你打一个 Show， 好，S Show， 再打一个 I， 其实它就会出现的 Show。 那你往下找，是不是有一个叫 Show Input Dialog， 对不对？那实际上会有三个，请你选第一个就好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有好几种传参数的方法，那你就选第一个，因为第一个只要传一个参数，一个什么参数呢？你按 Enter， 就是呢，里面秀出什么呢？那个画面上面不是有个讯息吗？这个讯息就是请输入成绩，所以你就把那个请输入成绩把它打上去。这边的话呢，把，好。 OK， 好，那最后记得怎么样呢？结束符号就完成。可是你会发现，
好，这不对啊，为什么它还是错误呢？你把游标放上去，它会告诉你答案。什么问题呢？就是哈，因为追加晶片所取得的里面的值一定是自串，可是前面我们宣告为什么呢？宣告为 double， 所以我要怎么办呢？要把自串后面会讲到，其实后面讲，因为你前面后面不搭，你不能把自串塞到那个这个。 double 里面去，它不接受，所以你必须怎么样呢？把取得的东西，把它转换为 double， 就可以放进去。所以它多一个动作就是转型。那转型要怎么转哦？你可以强制转型，好、哦，强制转型的话就是在前面加一个小括弧 double， 有没有？刚刚不是有看到那个 double 有没有？你可以把这个复制起来，然后在这里怎么样呢？给它一个小括弧。 强制转型哈，不过呢哈，强制转型在这里哈，它没有办法帮你把它强制转型，为什么？因为它不接受这种方式，所以第一种方式如果不行的话哈，请你用第二种方式，第二种方式稍微记一下，就是把这个 D 好吧，把它改为大写 ，double 哈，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是小写的 D 的话是资料形态，如果你是大写的话，它就变成一个类别。 这个类别呢，里面哈、哦，这个类别里面就会有很多的方法，点下去之后的话，大写就是你可以做，它等于有点像也是预先载入的一个零件，那你可以用它做什么呢？后面记得哈、哦，它有个叫 value of v， 其实有时候记个 v 哈、哦，小写的 v 就可以 v value of， 那 value of 的意思就是说呢，如果你把它刮弧之后 ，double 点 value of 就是把字串会转成 double。 丢给前面就 OK 了哦，这个方法很常用到 ，Enter 之后的话呢，那你就把后面这个刮弧啊哈留前刮弧，然后移到后面之后的话呢，再加一个后刮弧，哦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前刮弧在这里，这个后刮弧在这里，哦这样子的话呢，它就把什么呢？这里面本来是字串有没有？然后强制不是强制，转型啊，转型为 double 丢给前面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样就写完了哈，先汇入。 然后再加一个，这个地方我们来试一下，执行一下，这边按确定哈，那一样会跳出，请输入成绩56分，好，你会发现就 OK 了，哦，不过你输入56它会变成56.0，然后它自动会帮你加一个小数点，因为是 double 98，哦，有没有 true OK， 那这样就完成了，所以这里哈，各位试一下 input， 记得在第一行的地方加一个什么 input J。 哦 ，Java X String， 哦，然后呢 ，JavaScript Pen， 在这边利用 JavaScript Pen 里面的一个方法 ，Show Input Dialog，OK、OK。那画面我等一下也会把它丢到我刚刚给各位那个网址了哈，就是那个画面，这个画面最后完成，你会把它放在上面给各位参考，把画面还给各位一下哈。